早上到店，看到了门口堆满了我的快递，是我新购的磨豆机到了。这个是新家的柜体，要放新买的咖啡机，赶紧拆开看看。麦赫迪迫不及待，麦赫迪65SGB， 我买了两台一样的。这边是豆仓，豆仓。我想。这也太帅了，这台也是一样的，都是带秤版本。这台是加购的车轮萨朵83，之前的快给用报废了。这豆仓也没啥好看的。直接给它扒开，搁我这装啥的，快给大家看看怎么样。这是我的另一台麦赫迪，小宝贝儿，我得小心点。这个是第二台，加点豆子，调个研磨度。手感有点好。整理一下今天的订单，看一下大家的留言。你是真会说话，超厚一趟，感觉像是卖磨豆机的。奖励自己一杯，简单拉个花，新机子加持，感觉更好喝了。当时56，好嘞，好的。冰拿铁和液拿铁打包，冲进来。液拿铁和富瑞来，厚重拿铁。啤酒花拿铁，甭管喝掉了。你要冰的还是热的？我一共64，你扫我就行。椰乳拿铁，冰拿铁。64，一杯橘皮和一杯桂花拿铁，一箭穿心。这杯是爱心蝴蝶结，
这杯是玫瑰花。这一杯还是一箭穿心。这杯杂没聚焦。椰乳拿铁，推郁金香，西柚美式。这杯是点入啊，不要搞错。后主拿铁。焦糖又会拿铁，马上这几杯是罐罐咖啡。不做到店顾客咖啡的时候，就一直在做线上的罐罐咖啡。甜品店里有好多人，视察一下，还有很长的路要走。哦，三十二。奶油脆脆打包。阳光清甜。蓝莓和奶茶卖的是最多。来两个。你扫我就行，然后一共152。来砖咖啡和蓝莓结块。一共122，你扫我就行，可以做，先给你送过去。草莓结块和蓝莓结块。叶拿铁。这杯是苏叶，叶梅式和冰拿铁，叶拿铁推心，一箭穿心。西柚美式。这些都是打包好的罐罐咖啡。奶油脆脆和草莓结块，草莓结块打包，阳光清甜。顾客到店要了10个咖啡浓缩包，线上订单每单都送纸袋和贴子，这是同一个顾客点的20多杯。奶砖咖啡和奶油脆脆打包，蓝莓结块，
128，你扫我就行，先给你送过去。嗯，好，可以。焦糖结块和草莓结块。然后今天我们店已经下班了，然后现在我想和大家聊一下，就是最近看到网上有一些质疑的言论，说就是咖啡店一天两三万营业额到底是不是真实的。就是我很负责任的告诉大家，我们店里的订单营业额都是真实的。这些质疑的，我觉得你别费那个劲了，你不然你就买张高铁，你买张机票，你飞过来看一看，我给你报销你的一个路费，你看看是不是真的，对不对？格局嘛，就大一点，你做不到别人就做不到吗？是不是啊？然后像我们这些全都是就是早上一早他们6点顺丰回来要发出去的一个订单，然后如果是假的，我寻思我天天这么多泡沫箱，我搁这儿跟你闹着玩呢。哦，但是如果线下想做就是两三万的话，我也是很负责任的说是不可能，也不是说不可能，是基本就毫无可能。所以我也不怪那些质疑的，因为他们可能没有经历过这些，他们只做线下，他们没做过线上，所以他们可能不懂这些。所以但是我觉得还是有必要出来说一下嘛。然后就是还有人说，就是我是夸大这个营业额想去开放加盟，然后我也很负责任的告诉大家，就是像每天问我加不加盟的人最少有几十个，就是他们私信问我，但我从来说的都是不加盟，因为我觉得加盟这个东西对我来说是不可控的。但像这个店它在我手里，就是有问题我都可以去解决去处理，我有我的一个处理方式。但是我把这个权利交到我的加盟商的手里的时候，我不确定他会不会像我一样去积极的处理这些问题，所以我觉得对我来说这个风险是很大的，就是我们现在或者以后都是不会去开放一个加盟的。因为我去想过，就那开放加盟的话，就是一个人就是他加盟费我收个5万8万也是可以收的，那我就想问，那我能收多少个5万8万呢？收30个、50个、80个，这才多少钱？几百万。我觉得就是我也是有野心的，也不是说几百万是个小数目，它是个很大的数目。但是呢，如果我走那一步的话，几百万它就已经到顶了。就是我这么说大家能明白吗？就是已经没有可发展的一个空间了。但如果我自己做的话，那一切皆有可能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觉得就是我还年轻嘛，我觉得应该自己去做，所以我也不会去开放加盟。因为我们这一个做起来，就是我确实也付出了不少的努力，像大家也都是比较就是信任我的，所以我觉得我不能去做那一步。然后像就是附近肯定有很多也来过我们店里的一个顾客，对吧？就是我们订单量到底有多少，他到店都可以去看到，对不对？然后像所有人问我去学习咖啡店的这一个，给他们的一个回答都是，咖啡店就是做线下真的是不挣钱，很难开。所以大家想开咖啡店是可以的，但还是要结合自身的一个情况，它真的是很难开。桌上这些订单是非常非常厚的，这些全都是欠的一个单子。然后首先跟大家说声抱歉，然后但我们后面就是等我们设备到了以后，会就是加急加班加点的去把这些给大家发出去。然后像前面那些单子，就是我们的这一个小程序，它是可以自动去接单。像现在说的时候，它又来了一单，对不对？所以它这个一直是在不停的去出单，不停的去出单，所以就是会导致我早上来的时候，就是它是24小时接单，所以会导致我早上来的时候，它就有很多很多的一个订单在那里。然后我还想说的是，就是如果说我没有那么多订单，那我想问，就是那我买这些东西，我又买了一台斯莱尔的三头，我想问我买这些东西的意义在哪儿呢？我花了几十万又去增添了一些设备，那我是为啥呢？难道我只是为了就是骗取一个加盟吗？对不对？你清醒的好好想一想，对吧？好，现在就说的差不多了。然后总结，第一，不加盟；第二，咖啡店很难开，建议不要开；第三，就是我觉得你做不到的事情，别人他不一定做不到。人外有人，然后就是天外有天，请大家就是理智一点，拜拜。